又到了6根儿，吃上瘾了我已经。特辣的啊！这个卷子特别结实，你们看里边辣椒。特别哏溜，吃起来不像说吃那个湿面疙瘩那种，特别哏溜，每一口都能咬着料。这跟现卷凉皮还是两种口感啊。这里边萝卜干脆脆的，他家辣椒老香。面皮特别有嚼劲啊！不行了，这个要掉了。完了，不行，还是卷上吃了。你们收到货都是现做现发，加冰袋，这种箱给你们发货啊，顺丰，隔得近，隔天就到啊。又香又辣，给你们看一下啊，生产日期，手工食品无防腐剂啊，请尽快使用。安徽发货啊，离得近隔天就到。这是我自己拍的，自己买的，我觉得好使。这是我自己回购的啊，我自己卖自己买的，兄弟们，我是最爱吃这个。